穿上一件破旧的长衫，径直来到路镇酒店，叫了伙计问2碗酒，一点回响头就问大钱。我说这直呼这也惹来嘲笑，不知不觉涨红了脸。你怎么这样污我的清白？喝口酒与他们继续争辩。骆驼祥子之所以死，是因为他拉扯不够努力。陆巡的每一篇文章都碰了不能碰的话题。人生无光的日子不甜，是因为不能脚踏实地。最后时刻漫无光一将我问我到底算个什么东西？我看看长闪说我是阳光开朗空一击，阳光开朗空一击，他那里铺的文笔，只问我服不服气。阳光开朗空一击，阳光开朗空一击，劳动力掉进河里，我也不便宜卖你。阳光开朗空一击，阳光开朗空一击，你开着兰博基尼，却笑我不够努力。阳光开朗空一击，阳光开朗空一击，这腐朽的旧社会和我有7、8关系。虽然我每天都洗脸，但口袋比脸还干净，我只好穿着长衫踢馆老爷，超手忙个不停。本以为工作很清闲，不曾想却是996干完后因恶意讨薪，饥饿的我被官兵抓走。这万恶的旧社会为什么会没有劳动法？我们寻常百姓的尊严为何会轻易被肉食者践踏？这些离谱的故事与遭遇，现在也没人敢回答。最后时刻们目光一向我问我你为何一点也不怕？我笑着说因为我是阳光开朗空一击，阳光开朗空一击，史坦利波的枝桠早已放弃了挣扎。阳光开朗空一击，阳光开朗空一击，棱角被岁月冲刷，徒留了几道伤疤。阳光开朗空一击，阳光开朗空一击，乐观是我的爪牙，面具下眼泛泪花。阳光开朗空一击，阳光开朗空一击，你问我幸不幸福，我只想说句脏话。听我说完了之后，店内充满快活的空气，那些谩骂质疑反驳嘲笑与我有何关系？读书是为了中华崛起，而不是去送外卖快递。所有人听完后露出放肆的笑容，除了那个傻逼的。阳光开朗空一击，阳光开朗空一击，撕开这腐朽的墙，寻你似正道的光。阳光开朗空一击，阳光开朗空一击，无论批评和赞扬，都需要有人鼓掌。阳光开朗空一击，阳光开朗空一击，竞选的评论之上有多少热血能量？阳光开朗空一击，阳光开朗空一击，孔明是我的理想，上扬是我的下场。